掌握财经市场脉动，找到成功致富关键。欢迎收听《投资理财王》，分析师精准的眼光带你纵横股海，投资好股票，让您轻松成为股市常胜军。致富关键就在理财。本节目由 News 九八与理财周刊共同制播。轮源严义民，急如风，徐如林，侵略如火，稳操胜券。轮源投顾严义民首席分析师主讲。109年金管投顾新字第010号。好的，这里是 News 九八九八新闻台金钱节目，每天下午3点投资理财王哦，我是启真，问候大家了。好，台股呢，今天的中场加权指数是小跌9点，指数收在16642，成交量的部分呢是2740亿，加权指数跟 OTC 指数的部分呢都是微跌哦。细节上如何观察呢？我看到盘面当中其实还是很活泼的哦。赶快来邀请专家轮源投顾首席分析师严义民老师，老师好。六四九八，亲爱的投资人，大家好，我是轮源投顾首席分析师严义民严老师哈。那节目一开始的话，我们的主持人啊也跟大家讲的哈非常清楚啊。那目前为止的行情啊，对不对？涨停板的家数还有19家哈。那在今天呢、啊，这个稍微修正，那成交的一个量能的部分啊，却是看到所谓的放大哈。那这个地方其实的话，你好还是要回到原点的、啊、哈。那基本上面的话，它这个区间震荡行情、目前为止的话仍然是属于一个多头来做出一个控盘哈、目前为止趋势上面还没有很大的一个改变，那只是说投资人可能是受到了所谓的中东的一个冲突啊战争的一个影响，那投资人可能会认为说在这个地方的话观望的一些人数可能会比较多哈、那但是严老师必须要告诉大家，当人家看不懂的时候，找这个机会的话就落在哈、这个敢进场的哈、这些投资人身上。好，那从近期以来的话，我们来看到台股啊，其实基本面的话还是非常好。那目前为止的话，面临到年底的一个作战行情，跟未来有所谓的选举的行情哈、那这个地方的话，行情遇小不易啊，遇小不易啊。所以说这个地方的话，政府其实它的态度上面还是属于一个偏多的哈、那第二个，之前的一个外资啊，其实它卖超的部分非常非常的多。好，那未来会不会进行所谓的选举行情来做出个回补的一个动作哈？那我认为是会啊，所以说这个地方的话，我们操作的一个逻辑的话，就是说我们可以去做低阶啊，但是不要去做出个追高。好，第二点更重要哈，我们买强的啊，我们不买弱的啊。既然说这个盘势是属于一个横盘整理嘛，那我们没有必要说去买那些弱不拉几的股票，很弱很弱的股票现在才会在低档区嘛。那如果说这个股价啊，任何的股票啦，股价只要经过整理结束之后，其实它的股价的一个多头趋势的话就会向上啊去做出一个发散啊。这个时候严老师在股票市场里面啊，经过10年20年啊，甚至30年的一个验证的一个结果哈、那今天一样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消息哈、那严老师也愿意好、在 News 九八频道里面跟大家一起好、来进行所谓的分享哈、尤其是这两级会员，都是人数最多最多的一个会员等级哈、那我相信现在听广播节目的好、一些听众啊、应该很多都是严老师目前为止好、严老师的一个会员哈，那我在这边也是要恭喜啊，我们目前为止今天的这两集会员哈，那所有的一个简讯的一个内容哈，今天完整的一个呈现，好，就由我们美丽的主持人哎呀启真帮大家来做出个宣布哈。好，老师的这个讯息呢，单股还有专案的家族朋友，早上9点45分应该呢都收到这个内容哦，恭喜狂贺通家哦，3588的通家，这时候呢是大涨了6.7元，亮灯涨停板了。还会再喷哦，老师说还会再大涨哦，因为呢涨停锁死3000张哦，持股暴牢，要卖会通知。第四季 IC 设计旺系毛利率提升，谢谢合作，恭喜喽。这个简讯内容其实告诉大家就是两个消息啊、第一个哦，我们会员等级的话是发在这个专案啊，就是说你有缴钱的普通会员就是属于一个专案会员哈、那另外一个等级是属于一个单股会员哈、那为什么这个简讯会发在这两级会员啊？其实最近参加严老师会员的哈、绝大多数都是这两级会员
好，那他们需要一个新的股票来操作。那我们今天的话，yes， 好，成功的来做出个打针的一个动作，这是第一个哈。第二个，那这档股票3588的通家，我希望在未来的广播节目里面，好，我们陆陆续续的跟大家来做出一个验证哈。那这档股票其实基本面严老师看过了哈。那你不管是从基本面好去看待这档股票。好，它所呈现的一个数据啊，我认为目前为止都是符合我们买进的一个原则哈。那它是做机体电路的哈，那股价净值比的话大概只有2倍多一点哈。那去年的盈余分配跟所谓的现金股利部分也好符合我们的需求了哈。那行情进入到下半年的时候，好，这些所谓的股票有毛利率好。往上调整的一个所谓的利多消息，最重要的是这个股票有所谓的转机的一个题材。好，那我相信这个股票在之前啊，我们有带领我们的会员家族有操作过了啊。如果说你是严老师会员家族的话，应该都很清楚哈。那股价的话，前波的一个高点的话，在74块钱啊。那为什么说今天的话，我们又做第二次的操作？好，最简单的原因，目前为止 MACD 目前为止柱状体是在第三根。好，那外资的话连续4天是站在买超，那融资的余额目前为止的话在低档区，好，这个就是我们买进这档股票的一个理由哈。那当然现在的话，这个所谓的啊，这个中东的一个冲突上面哈，那严老师利用这个节目跟大家稍微闲聊一下了哈。其实以巴冲突啊，这个大概1000年来都是这样子的哈，那好像有点仇恨性质的哈。那当然这个宗教啊，宗教会引起啊人类的一个所谓的想法。啊，那毕竟啊，人不是神呐、啊，啊，相处啊，就是在一起一定有摩擦了哈、啊。那当然，严老师是一个非常虔诚的一个所谓的信仰者，啊，所以说我这边的话还是希望说大家能够哈、啊、稍微的冷静一下，哈、啊、哈，好好的坐下来哈、啊。有些事情其实都能够解决的啦哈、啊。能够解决的话，我们就是能够解决；不能够解决的话，就。让这个时间来证明啊，这一切了哈、啊。我还是希望说，这个世界上面还是啊，爱好和平的人比较多。对呀。好、啊那战争起来的话，一般啊，受伤最大的都是一些人民了哈、啊。那台湾的一个股市的话，当然我认为受影响不大啊，因为我们的基本面是非常好，外资都很喜欢来买我们家的股票哈、啊。那当然，这个礼拜有个重要的消息，在这个礼拜四的话，台积电的话，它有个法说会。对。好、啊，那现在包含呢、啊。啊，这个美林也好，啊，还有一些大摩，还有一些啊，这个外资的一些平等哈、啊，大概就分作3类，一个是看好，一个是看不好，一个是非常看好，好、啊，那我们也不要去猜说到底好不好，我们从一个数据来看哈、啊，今天的台积电，好、啊，那是上涨6块钱，好、啊，代表说可能还不错啦。好，我个人认为啦，还不错啦。哈、啊，因为前波的一个高点的话是554块钱。嗯，今天的话最高来到552块钱啊，如果说真的不好的话，股价啊按照技术分析的领域的话，它会做反应啦、啊、但是今天台积电的股价还不错嘛，对不对？好，我们所看到的哈、啊、那另外一个消息的话就是第一轮的一个报价啊，大概上涨了10%啊，所以说今天的一个第一轮它有反映到水的利多的一个消息，我之前跟大家讲过了哈、啊、那如果说你要做短期，你就是可以选择华邦电啊，包含这个金豪科、安雅科这3档股票。那如果说你是选择啊这个所谓的快一点的话，好、啊，可能就要买一些小型股嘛。那今天的话，3260的威钢啊，股价最高来到103块钱，收盘100块钱哈、啊，股价再创波段新高。好、啊，也就是说，你如果说抓对趋势、抓对产业的话，一般都可以赚得到钱。啊，都可以赚得到钱哈、啊。那当然，这个美国这个财经学者叶伦也告诉我们大家哈、啊，这个利率的话，应该还是维持一个，可能是一个比较高的一个水准啦、啊。其实他这种发言的话，算是非常中性啦、啊。好、啊，那如果说中国大陆目前为止的话，当然经济不是很好，他的人民币的话，目前为止是跌破了啊中国这个央行的一个所谓的下限。哦，啊，这好、啊。那当然，对我们影响最大的还是说，哎，外资目前为止的话。它的净空单，好、啊，它的口数的话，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状态？其实我看了一下数据的话，净空单的话，大概好、啊，虽然说有增加了，但是增加幅度真的很小哈、啊，只有1400多口。好、啊，那这个礼拜三就要结算了嘛，对不对？好，注意哈、啊，结算完毕之后的话，这个台股会出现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方向啊。好、啊，这个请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其实我们在LINE里面哈、啊。
我们每天所发布的一个讯息里面就有包含所谓的总体的一个经济了哈、那我今天的话顺便就是把我们的操作的一个重点哈、跟大家稍微讲一下，我们的操作重点里面有谈到系统嘛，系统为什么会轧空啊，那前景的话为什么未来还是有机会大涨啊，这个羽绒的部分的话是再创波段新高，联发科目前为止的话是大获全胜，啊，甚至说我也有把3588的通家，好、啊，那这档股票未来的一个想法，好、我也写在我的 LINE 里面哈、那最后一个单元叫好康要知道，对不对？好、那我今天的话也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好康，就放在我们的 LINE 里面哈、如果说你有兴趣的话，你就可以哈、可能等一下节目完了之后的话，可能有加个 LINE， 好、那成为我们的好朋友，自己进去看一下。好，应该就可以达标了哈。那现在的操作其实投资人很无奈，啊，一方面就是想进场，一方面又怕受伤害，对，这个地方哈真的是两难了哈。对呀。那老师还是提醒大家，你可以稍微改变一下，你持股把它集中，啊，集中在一档或两档。啊，你这样子你投入的资金就不会那么大。对，用资金。哦，那你就不是很害怕，但是。但是你去买那张股票的时候请你注意、一定是要千挑万选、可能从100只里面200只里面，好，我们就挑一张、自己认为最好的、自己认为最好的话，那把握性应该会比较高、那还是要留点时间给我们的 AI、AI 的话真的很不争气的、我们昨天跟大家谈到 AI 的股票，我们今天再跟大家重复再报告一下、我们昨天跟大家谈到建准、谈到英业达，谈到光宝科，谈到技嘉、这四档股票的话在昨天几乎都是创了一个破断的一个新低了，今天一样是持续往下跌。好、广达的部分其实在今天的话还算不错了哈，还立守在平盘哈。那今天跌最多的哈，那又出现了一档股票叫6669的维影、啊，那之前强势的股票在近期的话，你看它没有补量上攻，它就是会下跌哈。但是有一档股票现在开始发光了，好、它是2388的威盛。啊、那威盛我之前一直都不想讲的原因就是说它在技术分析里面的话它没有出现攻击的一个讯号、所以说的话如果说我在节目里面介绍的话可能投资人会误判说严老师看好这档股票、以至于说去买进或卖出、但是今天的一个威盛、它的股价已经出现了什么、均线黄金交叉、它已经突破了所谓的整理，那这个地方的话你就要去注意到了哈、那应该就是所谓的买进的一个讯号，好、提供给大家来做出一个参考啊。那还是要跟大家讲哈，股价操作的话一定是低档布局啊，也不要去做出一个最高的一个动作哈、那听我们广播节目的一般投资人都喜欢听一些什么强势股，对不对？对啊。那但是我们跟大家想的不一样，我们是喜欢做强势股哈。好，那听强势股当然听起来是很高兴啊，这个股票很强，这个股票可能每天创新高啊，这个股票可能拉回以后的话啊，未来还是会大涨啊，但做的时候就不一样了哈、这个叫理论跟实际上面还是有点啊，还是有点差距的哈、那很多人呢、来到这个股票市场里面，我相信第一个接触的是什么，第一个接触叫做基本面消息啊，他可能说哎，老师这个报表我要看一下，这个公司到底有没有赚钱啊，这跟公司一起做啥，好，一般都从基本面着手啦哈、那接下来的话他可能去学一些技术分析里面的一些理论，然后比如说 Down Jones 啊，这个道这个所谓的波浪理论啊，道氏理论啊，啊均线理论啊，啊那如果说年轻人的话就喜欢什么，哎我就直接看指标啊，反正指标里面有各种的数据嘛，啊他都帮你啊都准备好了，我只要看着所谓的多空的一个讯号来操作哈、我相信你经历到基本面的了解，技术面的一个判别，甚至说有人直接看指标，好、那你到底赚钱了没有？还是要回归到人性。人性啊，人性的话，在股票市场里面，好、近百年来哈、都没有办法去跳脱啦。好、就像之前这个 AI 概念股打开龙宫后啊，你会受影响，然后你受影响的同时，你就看到一个结果出来了，你买的价位对不对？好、那在跌的时候，好、你也有没有办法把风险避开？这个就是所谓的理论跟实际。跟你进入到所谓的金融市场里面啊，这个
很大很大的一个差别了哈。那当然这2363的系统哈，我昨天在节目里面跟大家谈到这档股票真的已经谈了快两个礼拜了哈。那之前的话资料也有送给大家哈。那我还是要跟大家稍微的强调一下哈。那系统什么时候它涨不动了，你要去看券空单啊。那券空单放空人现在有19000张。好，19000张应该东西撩起啊。为什么？好，因为他们放空的点位都不对嘛。嗯哼。股价创新高，应该都是赔钱的。对呀、啊。对不对？好，那你赔钱再不卖，那如果说你想等到赚钱哦，我认为这个困难度很大哈、哦，因为多头的话也是一个狠角色哈、哦，他能够嘎空，他一定嘎，一定嘎死你嘛，对不对？那今天的话还上涨8%，哇，这个也是吓死人哈、哦。这成交量你看哈、哦，有28万张。哦。好，股价再创波段新高。是的。啊，那放空人啊，自己要疯了，疯了，注意一下，好、哦，注意一下啊、哦。那做多的人哈、哦，那赚的真的是盆满钵满哈、哦。真的，好开心啊！哎，那老师当然要恭喜你一下。啊哈。好，那第二档股票强势股的话，好，我们就一档一档来介绍啊。它叫前顶、啊、前顶的话，今天的话创了一个波段的一个新高。那成交量的话，大概就维持在3万张啊。昨天4万张，今天3万张。好，原则上面的话他们都是属于一个震荡了哈、uh-huh. 那今天有创高，但是尾盘有拉回哈、uh-huh. 拉回的话大概是属于个小跌了哈，但是最后一盘很奇怪了哈、uh-huh. 那最后一盘的话我看了一下，集合竞价的话从82.1直接拉到83.4、uh-huh. 啊，这个地方拉了1.3、uh-huh. 啊，这个幅度算是大了哈，大哈，代表说这个地方好像还是有多方在反手了哈、uh-huh. 那我相信长期听老师广播节目的你们都知道严老师有这档股票，而且是两级会员都有，是啊，对不对？那我们当然是大获全胜嘛，啊，大获全胜哈、啊、那827的一个具有科技啊，那今天的话最高来到230，那也创了一个波段的一个新高啊。会员的话如果说今天可能你卖掉了哈、啊、应该都是赚钱，对呀，应该都是赚钱啊。那讲到这三档股票的话哈、啊、你可以持续的追踪啊，老师的看法其实你可以参考一下哈、啊啊，就包含水的系统，啊，前顶跟具有科技是我们目前为止啊，啊非常强势的啊这三档股票哈、啊。那 IC 设计2450的联发科今天最高来到854块钱，啊，再创破断新高。好、啊，那虽然说尾盘有小拉回，好、啊，但是目前为止的话，还是一样大获全胜。嗯，啊，大获全胜哈。233的宇龙，来今天最高144块钱，啊，再创波段新高哈、啊。那会员手中有的哈、啊，那就按照我们的指令，嗯，好、啊，我们就是一档一档来操作，这样子就可以了哈、啊。那投资人在 LINE 里面问到有两档股票了哈、啊，我今天顺便跟大家解答一下了哈。啊嗯哈，老师，你昨天有谈到高利啊，跌停板。嗯。今天的高利的话，一样持续下跌，要怎么办？好，我说你就是顺着趋势。如果说真的跌太多，你还是要停损一下。啊，3234的光环，昨天跌停板，也有人在问到，哇，我就直接回答你，昨天跌停板，今天如果说持续下跌的话，代表它的多空的方向可能已经改变了。啊，可能已经改变了，这个地方你就要去注意啊。那至于说谈到这个6237。好、啊，这档股票叫华讯的哈，其实昨天的话是涨停板是没错啦哈、啊，它的成交量大概还不到3000张，那今天的话突然开始爆量了哈、啊，那爆量的话你就要去注意到哈、啊，啊，其实股票的话操作，好、啊、操作的话，你第一个你要注意到筹码，第二个你要注意到股性，啊，筹码跟股性跟你买卖的一个位阶上面啊很重要啊，这个很重要，提供给大家啊来做出一个参考哈、啊。那今天第一轮最强。IC 设计也很强， IC 设计里面有通家、旺基友、华讯、威盛、啊、包含这个系统的部分的话，今天的话也是再创波段新高。好、啊，那第一轮族群里面的话，在之前节目里面也跟大家讲过了哈、啊。那今天要跟大家讲到一档底部起涨的话，你可以拿笔稍微抄一下哈、啊。半导体的哈、啊，那6568的宏观，啊，宏观的话今天很强哈。啊，那不要去做出个追加，好，可以利用拉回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哈。那严老师今天非常高兴哈，我们今天来庆祝一下哈，庆祝我们的通家包含普通会员跟单股会员亮灯涨停板，好，目前为止应该都赚钱哈。所以说严老师今天庆祝这个通家涨停板，
那我今天的话会开放一个非常非常特别的一个好康啊，给我们 News 98全体的一个听众哈、啊。那接下来把时间交给我们的齐珍。好的，真的是非常恭喜哦。其实最近的盘呢还是很不稳定，在这样的这个过程当中，老师呢依然可以从盘面中呢帮我们掌握到强势股哦。恭喜恭喜喽！拥有通家的这两集的听众好朋友啊，一定非常的开心哦。好，听众朋友，如果在操作的部分呢，这个有这个不如预期的，或者是呢认同老师的操作，记得可以利用稍后的资讯哦。同时，老师呢在节目当中的分享、观察，还有甚至有一些教学哦，也是有另外出版了 K 线的这个技术分析的书籍哦。如果听众朋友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跟老师这边联络喽。好，时间关系，分享就进行到这里。听众朋友，把握老师超级好礼哈、感谢龙岩投顾首席分析师严一鸣老师，谢谢你，谢谢大家。嘿，别走开，还有好听的广告。哇，听众好朋友，今天呢超级开心哦。好，通家这一档股票呢3588涨停板，老师的两个等级的家族朋友，而且是最多等级的这个会员朋友部分呢、都拥有这一档股票哦，为大家开心哦。好，那么老师呢也是把这个喜悦分享给大家，恭喜通家亮灯涨停哦。今天呢严老师特别开放50%的活动哦，只收一个月的简讯费，会期一年哦，限定前100名的听众好朋友，一年就只有一次哦，一定要好好的把握，请速播服务的专线02-2321-9933 02-2321-9933哦，或者是加入老师的 Light ID 小老鼠小写的 A 518小老鼠小写的 A518 重要的资料都在里面哦，很重要，一定要看哦。想要赚钱就跟上严老师的脚步，记得哦，这个 Light 或者是服务专线都可以多多的应用。今天提供的开放50%，只收一个月简讯费，服务一年哦，赶紧拨打哦，02-2321-9933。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